预备开始。这个是最近很火的趣味弹射棋，双方弹射棋子，通过棋盘中间的孔到达对方棋盘，谁先将所有棋子弹过去谁是赢家。这款玩具可以很好的锻炼小朋友的观察力以及手眼脑的协调，对他们的专注力也有很好的帮助，有了它以后孩子连手机也不玩了。我赢了。